赖雅妍隔海寻亲，和郑秀文竟是同父异母姊妹。赖雅妍左在片中与郑秀文中李晓峰是同父异母的姊妹。图群星睿智201803.28。许鞍华、朱嘉译监制的电影《花椒之味》，以敏感细腻的镜头，深入探讨现代女性所面对的人生命题。主要演员包括香港天后郑秀文、赖雅妍、李晓峰、钟镇涛、吴彦姝、刘瑞琦、麦子月、王尚协、小野、岑佳琪等，其中赖雅妍和郑秀文更在片中扮演同父异母的姊妹。花椒之味讲述任职旅行社策划的如数郑秀文在经营火锅店的父亲钟镇涛离世后，被迫接手掌管火锅店，幸得店内伙计番薯、麦子月相助。他同时又发现，原来自己在台北、重庆两地各有一个同父异母的妹妹，如之赖雅妍，即如果李晓峰。纵然父亲一直与自己生活，此刻如数才发现父亲有另一面人生。三姊妹在亲父的葬礼上首次碰面，一种难以言喻的关系正在他们身上发酵。钟镇涛自言是个幸福爸爸，因为分别有三位漂亮女儿，又不好意思的自嘲，看剧本时觉得，哇，这个角色在各地都有一个女儿，怎么可以这么坏？郑秀文饰演的大姊与爸爸感情本来十分淡薄，后来经历过与两位妹妹的相处，令她慢慢学习如何重拾失落了的亲情。钟镇涛左赞叹在中港台各有一个漂亮女儿。图群星睿智201803.28。饰演二妹的赖雅妍则透露说，戏中他们三个来自不同地方，即有不同母亲，初时见面气氛十分尴尬，不过相处过程中令大家找回失落的亲情。而且姊妹性格迥异，与大姊相比，她的性格较冷酷，打扮也比较中性。三妹李晓峰则打扮夸张，其实内心自卑且欠缺安全感，其后来到香港见到两位子，才让他找到回家庭温暖。